风向龙背，我是谭阳龙，我是陈凤馨，我来带风向，我来跟风向。你的领头转向。好，现在全世界都是川普震撼，川普震撼。从川普呢扬言要对加拿大、墨西哥跟中国大陆课关税之后，所有跟美国做贸易的国家都开始发现说，川普也许是玩真的，但他到底是玩真的玩假的呢？那中美关系未来会是如何的发展？更重要的是，俄乌战争到底会不会升级为第3次世界大战？现在又传出来说，拜登并不排除可能会把当初呢苏联解体的时候呢，由乌克兰这边拿走的核武器还给乌克兰。哇，这可是姿势体大。到底拜登打的是什么样的算盘？我们今天邀请的是2位好朋友，首先呢就是蔡真博士，蔡正元。凤馨好，香龙好，正亮兄大家好。好，我们的正组合。第2位呢就是亮亮，郭正亮，郭博士。大家平安。好，我们就先从川普。川普呢，在他的，我觉得现在呢，这个全世界的媒体都慌了这样子，因为你会发现说，要知道川普跟川普的内阁到底做什么，你就必须要紧盯着他们几个主要成员的贴文。那川普在 Truth， 拉马斯瓦米跟这个马斯克是在 X， 他们都是习惯发贴文的人哦，所以呢，那个影响都是非常的大。以后会合并这样子吗？就是那个 X 跟 Truth 合并，可是合并也不会合并他们3个人的账号啊，他们3个人就会分别发文啊，随时对全世界都会产生影响。好，川普这一次呢是在他自己的社群媒体，他们24小时都有可能发文。对，没错。他晚上好像都不太睡觉，所以几乎都不太睡觉。没错，没错，3个都一样哎。对啊。可恶，好。他们睡白天是不是？那么，川普就扬言了，说芬太尼的问题，中国不可能帮我解决，然后每次都说要解决，都没有解决，然后话锋一转说加拿大跟墨西哥也没有好好配合，所以他要对加拿大、墨西哥课25%的关税，然后对于中国课10%的关税，增加10%，增加10%，好，在原本的基础之上再增加10%。好，这个消息出来，我觉得对中国大陆的部分还不是那么的惊慌，但是我碰到一个朋友，他说，哇，我被川普吓到了。如果他连加拿大都能够动手，那全世界哪一个国家他不能动手？那我就跟他讲，我说你疯了吗？你为什么会认为川普眼里头有盟友呢？然后他才警觉说，我说的是对的，川普眼里真的没有盟友哈，亲兄弟明算账。没错。那因此，这对亚洲影响是大的，因为呢，在美国的10大进口国当中，至少有6个国家都是在亚洲哈，而且贸易逆差国绝大多数其实都是在亚洲哦，不管是中国大陆啦、越南啦、日本啦、台湾啦、韩国啦，通通都在亚洲。那另外还有包括像是墨西哥啦、加拿大啦。这些也是它很主要的贸易顺差来源、贸易逆差来源，还有德国也是它很重要的贸易逆差来源。所以现在这几个国家大家都非常的紧张。那么如何应对呢？其实最上道的是加拿大的总理，第一时间就立刻跟川普通了2个小时的电话，然后他说双方谈得很愉快，但是能不能够化解，现在还不知道。那么墨西哥总统呢，第一时间呢是喊话说，你要是加我关税，我也要报复。到时候呢，你会丢40万个就业机会。可是第2天他们就通电话了，墨西哥总统就跟川普通电话，然后呢，川普说，双方达成了非常有建设性的一些成果。但是墨西哥总统的话还是很硬，说我们确实对于移民大篷车我们会限制，但是他并不代表说他不会采取其他行动，他说仍旧有旗舰。所以呢，这个是墨西哥跟加拿大。可是当他对加拿大开始动手，大家就知道说川普有可能玩真的。所以我们看到欧盟也在商讨要不要采取报复性关税。不过我们看到欧洲央行总裁拉加德现在已经喊话说，我们不要想报复好不好？我们先想我们怎么样去跟他合作，怎么去协调。而越南也很紧张，越南呢已经公开的说，他们现在要扩大购买美国的飞机，购买美国的天然气，希望能够减少关税的这个方面呢可能产生的冲击。所以正元怎么看这一个川普震撼？川普
对加拿大动手，就表示对每一个国家都可以动手，因为加拿大跟美国的关系可以说全世界最密切的，所以大家不要轻忽这个事。第二个，我认为所谓的关税报复先天的条件，其他国家都不太具备，尤其是前10大对美国的进口国不具备。因为关税要报复要有效的前提，就是你对它是属于顺差，但是现在是每一个国家是美国对它逆差刚好倒过来只有巴西有条件，就巴西有条件没有错啊。可是巴西可能在这个名单里面都排不到前10名嘛所以巴西根本隔岸观火。这个墨西哥说要报复，就基本上只能口头上说，真的要报复对墨西哥的困难度还很高，因为关税条件就是我只要对你逆差，我进行关税，我是比较占便宜的，所以你要重点在于说缩小这个对美国的顺差，这才是目标。那什么缩小对美国的顺差呢？其实每一个国家在这方面都有很多可以想的，但也有可能很多想不到的那你现在如果说欧盟也要报复关税，为什么欧盟的央行或者专家说千万不可？为什么？因为通常如果你是顺差国，你报复你反而受伤会比较重，然后整个全世界的贸易量会往下滑，全世界的平均经济成长率也往下滑，就会回到了1922年所开启的那一场非常残酷的大萧条。那现在未必会产生大萧条，可是呢，经济衰退就不可避免的。话怎么说呢？你说是全世界的衰退，全世界，因为每一个国家都进入这个关税战争，就有这种结果，会加重萧条的力道。我们来回顾一下，1922年，美国有一个参议员叫做 Smoot， 跟另外一个参议员叫 Hawley， 他们2个就联合提了一个法案，就是 Smoot-Hawley Tariff Act， 就是关税法案，他要把美国的关税全部 push 到这50%。那目的是要保护农民，因为当时美国是一个很多农产品进口国，主要来自于欧洲，所以要打一场关税战争。本来大家不太介意，后来发现是全面性的关税，所以每一次在美国的国会里面讨论的时候，股票市场就忽而上忽而下，忽而上忽而下。这种不确定性一直维持到了胡佛本来是反对的，但是所有的经济学家呼吁他把它退回去，但是胡佛觉得他也要保护他的农业选民，1000字的时候，对不起，美国股市整个啪就掉下来了。1929，对，就1929年10月24号，从此展开全世界的这种财富效果，就是股票一缩水的时候，消费投资一下子全部崩盘，失业率全部上去啊。那我相信有这么一个前科之鉴，政治人物大概不会这么愚蠢，但是不至于大萧条，就可能会衰退，所以这个还是要避免的。所以你觉得这个经济，如果说川普只是拿关税作为工具，然后喊话，到最后没有真正的实现的话，你觉得影响比较小？影响比较小，但是影响还是会存在，还是会存在，还是会存在。所以这个我呼吁就是说，特别是跟中国大陆对美国是有最大的贸易的顺差。我呼吁这个时候，一方面要去减少顺差，2方面要做什么事情呢？要扩大自己的内部的财政支出，来撑住中国大陆的基本经济面。现在中国大陆很明显已经开始出现什么？有一些外销厂商移到别的地方去，所以大陆的大学生的就业量、失业率是在上升当中。这一点大陆上不能没有警觉。但是到今天为止，大陆的财政部门并没有采取任何行动来处理这个问题，只有金融部门去处理，这不够的所以大陆可能很小心。那其他国家因为可能对美国的贸易的顺差的规模没有那么大，相对反而容易处理，比如越南关比例不大，关金额不大。等一下，郑源我这件事情跟你看法不太一样，因为我去算了，1000亿美元，那中国大陆是2500亿美元嘛，然后越南是1000亿美元，但是你要算比例啊。如果算比例的话，这1000亿美元在越南那是10%的 GDP， 比重比较大，可是中国大陆的话是越南 GDP 只有4700，没错，这4700。对，所以那个比重很重20%。对中国大陆来说，虽然是2500亿，可是占它的整个 GDP 的比重只有1.4%。不，因为不是越南对美国的庞大的1000亿的顺差，可以切一半是中国大陆的。这个又不太清醒，又不太一样，所以它是进口出口会相互互动的。不像中国大陆是比较单向的，会稍微不太一样
所以对于这一场关税战争，一方面要先拟定好全盘的战略的策略来处理；二方面最重要一点事情就是不要观念错误。现在大陆兴起一种观念，哎呀，美国的资本殖民，哎呀，美国什么的那你硬干，你吃亏的是自己啊因为在这个场合里面，其他国家的弹性会比中国大陆来得大，因为中国大陆要移转外销的订单，要移转到哪里去呢？可以，但是有限，因为其他国家都相对购买力没那么强的。那第二个就是说，中国大陆把这些外销的订单移转到内需，它的世界工厂就是变成需要世界订单。如果世界订单的最大客户没有的话，要移转到别的地方去，就会产生困难度。那虽然我们可以看得到说中国大陆的电动车非常好，光电非常好，这里很好，那里很好，可是这些并不构成中国大陆最大的就业量。竟然不是最大的就业量，中国大陆很小心，任何一个政府的存在都要以处理失业率为最大的重点。这我同意这一点的话，现在已经开始已经有警讯出来，尤其是在2020年，中国大陆一种让房地产硬着陆的方式，到今天这个还没有解决，所以中国大陆的整个财富效果一萎缩的时候，消费缩小，投资缩小。那民营事业整个都会出现问题，再加上虚拟经济，比如说电商取代了实体经济，很多商店很多商铺在房地产运作底下，可以说已经产生一种萧条跟衰退的景象。那这怎么处理呢？我们不能光看光鲜亮丽一部分，那不能看脱贫，刚好在中间，很多人从刚爬上中产阶级，啪嚓又掉下去了。这一部分呢，人口在增加，中国大陆一定要非常小心这一部分的处理那至于这个其他国家呢？还有美国自己内部呢？美国自己坦白讲，它会有一个很短暂的变态的川普繁荣，因为任何一个国家在初期，只要你的贸易的这个逆差一缩小的时候，反而会使得内部的财富增加，然后就会产生一种很奇特的短期的财富效果。变态的川普繁荣。对，那为什么叫变态呢？是其他国家也来跟着你斗成一团的时候，你反而自己会乱成一团。那这个就是美国在1929年那个时代所产生的，就是说其他国家围堵你的时候，就当时胡佛总统本来声望非常高，为什么会掉到谷底？就是他应对的乱七八糟。你加我5%，我加你5%，你就搞什么名堂吧？只有就没有陷入到解决真实问题那一面，一直到罗斯福总统出来了以后，抛出了凯恩斯的理论，才把这个问题解决那所以你觉得他会先盛后衰？这个就是看他内外的稳定度如何啦这个，因为他有个好处，就是说他自己是凭空乱想很多事情，可是他找的贝森特又不太一样了贝森特一定会拉他一说，老大，20就好了，不要30会跟他较劲一下，所以他今天提出来有一个很有趣的现象，中国大陆对美国出口的美国课的平均关税是19.5%。再加10%就是29.5%，就加拿大一出手就是25%，那中国大陆就不好讲什么了真的不好讲什么他们本来就没有关税就是加拿大、墨西哥、美国，它关税几乎就等于0，对，所以一下子变25%，那中国大陆29%，那我就比较不方便讲什么了所以这有很强大的震撼效果，但这个是一个纯经济上的问题。不要把它渲染到一些比较复杂的政治问题上面去，所以我们先以这个格局来处理这个问题。但最重要的是，中国大陆要把自己的政策弄好。以目前中国大陆保守的财政政策，无法应付未来可能产生的外销产业的这个衰退，以及外销产业的失业率的上升问题。另外要问一下，那对台湾来说会影响如何？其实几个首长都已经回应了嘛。郭智慧说他会协助电子业者，然后直接到美国去生产，所以他们就说那怀疑美国变成迁移到美国这样子。然后呢，国科会的主委吴成文他说这2奈米这势必还是得要去美国。然后呢，行政院主计总处的这个主计长呢是说这个 GDP 影响应该会在2026年出现。有应对了吗？没有应对，因为台湾的 GDP 在这个不管是大陆也好，美国也好，
这个夹击底下，台湾的 GDP 的成长率会往下滑哦，这一点是我们必须要面对的。但重要就是说，我们谈的科技产业现在撑住台湾的财政收入，可是有个问题哦，它没有撑住台湾的就业收入哦。对，因为整个科技产业哦，你怎么算就业人口没有超过100万，可是我们台湾有800万个人需要就业，剩下的700万人怎么办啊？所以现在就是说，这个赖清德政府心态也在放软，他明明看到说这700万的失业率是在上升当中，而且薪资水平在下滑，是平均看起来高，是因为高科技把它拉上去了。所以面对这个问题啊，未来对赖清德政府会是一个很大的负担，所以他才想要去开放跟大陆的观光客有关系。好，这样你怎么去看川普这个震撼？我觉得川普当选了之后，大家还在观望说，哎呀，你应该不会采取这么极端的手法吧？我跟你那么好，你应该不会采取手段吧？然后，而且你如果跟我关税大战，你自己也会损失。这是一开始的时候大家的心态。可是当川普扬言对加拿大、墨西哥这第一刀下去，虽然中国大陆也有，但是发现说跟你最亲近的加拿大、墨西哥是你的第一刀的时候，全世界真的有震撼了。全世界就没有人可以跟美国做朋友了嘛，所以所有国家就是自求多福了。我觉得第一个效应就是这样嘛，那所以中国有一个策略啦，他就跟所有美国的盟友都交好，所以你可以看到他最近在跟日本、韩国、英国、加拿大都在放松，只要看那个免签国就知道，而且都是单方开放，因为他反正就是。他这个也不是说对美国特例，因为你要这样搞我嘛，所以我的政策是一样的，只要你停止搞我，我就又恢复原状啊。我也不认为，因为这个不叫禁止进口啦，这个是加关税啊。加关税并不表示美国就不买中国货，你不能这样理解啊。比如说，你看川普他第一任中国出口到美国是6000多亿啊。搞到现在，中国出口美国还是有5000多亿啊，所以并没有因为加关税就都卖不进去啊，所以并不是美国就不买中国货，而是有很多货美国找不到替代品，我认为没有那么简单呐。我举例啦，这个沃尔玛有60%以上都是中国货，沃尔玛找得到替代品吗？有很多东西根本找不到啦。我跟你讲，我随便讲啦，闹钟。我随便讲，闹钟越南没办法做，量不够大嘛。那对沃尔玛来讲，它的采购就是不方便嘛。这个大的买家他也有这个分散市场的成本啊。所以我跟你讲，如果你用这样去理解，那中国大陆早就被友岸外包全部都取代了嘛。为什么没有？为什么友岸外包取代掉了？大概就是1000多亿美元。为什么不是全部呢？就表示贸易不是如我们想的这样啊。我们圣诞树你去哪里买？所以我跟你讲，现在中国大陆已经在想一个概念了，所以你要这样搞我，那我从美国进口不多嘛，那我就挑供应链，你最弱的部分，我来制裁那个部分。就是你最需要我的，我反而比如说我可能有60%的世界的市占率啊，那这个没有错，不是只有我做得出来。你去调整供应链，你看你的成本会有多高？所以我跟你讲，现在有各式各样的概念在出现。所以川普打关税战，那中国大陆这边打你的通货膨胀战。中国大陆有很多招啦，第一个当然也包括人民币贬值嘛第一次贸易战有人算过了，中国出口到美国的货品平均价格上升17.8%因为事实上，川普只针对3500亿美元增加了19.3% 的关税嘛，那中国出口到美国是6000亿啊，所以平均下来17.8%啦，那中国就人民币贬值嘛，抵冲销掉了11.3%，他的招数很多的啦，所以绝对不是像美国那么如愿啦，绝非如此啦那还有他开始对其他欧美啊，不是美国除外啦，欧洲啊、日本、韩国、加拿大松绑都是单方的用这样来增加它内部的消费嘛。比如说举例，免签，它大概就增加了800多观光客，800多万所以我认为中国大陆
不会屈服的啦，没有这种事啦。所以它跟加拿大不一样，不一样啦！我跟你保证，中国大陆绝对是全世界准备最充足的国家啦，因为它有过经验啊。而且中国财政部为什么现在没有宣布对消费的刺激啊？因为他不知道川普要怎么出手啊。我看他们内部的报告都是这样说，就说等川普出手，兰佛安就公开讲啊，他说大概2月就会出来啊，那个就不是财政刺激了。是真的是消费刺激，那他现在是在估要有多大的量啊？因为中国确实可以做比较大的量啊，可是因为不知道川普要怎么出手嘛啊，我是认为这一局啊，中国大陆不可能对美国让步了，这个你不要太高估了美国的力量啊。可是不让其实坦白说，我也不觉得让步就能够有成效，因为对川普来说，比如说我举个例子，对啊。中国大陆就波音的货立刻断，那大家都来打啊，就本来我要采购你的波音都已经讲了嘛，那你这样搞我停买，那他的农产品现在大量转到巴西嘛，他又不是买不到，已经转了对不对？很多了，哦，那就看你川普，目前中国出口5000多亿到美国，你是加税啊，你不是禁止进出口美国消费者还是会买，因为他买不到啦。我跟你讲，很多东西你只要住过美国，你就知道那个泛滥到什么程度，因为它的量太大了，所以它的单价也比人家便宜。比如说工具箱，每个家庭都要有一个工具箱啊。工具箱你就是没有，我就没有看过越南制的，我就没有看过，我也没有看过墨西哥制的，都是 Made in China。为什么会这样？因为量太大了，所以它整个压下来，价格比越南还便宜。而且越南我去过很多次啊。越南连国内的民生工业用品都是 Made in China， 为什么不是自己做？因为中国做的比它还便宜啊。然后越南的工资已经这么低了，然后中国你可以看到越南到目前连中间产品的重要零组件它还是做不出来，因为中国大陆就是比它便宜啊。所以我跟你讲，这个绝对没有那么简单呐。会不会到最后所有人都不屈服？会复制1920年底的时候的全球这金融？里面，可能政治上有屈服不屈服的问题，在经济上没有这个问题哈。比如上一次他把它关税拉到了平均关税拉到快20% 的时候，中国大陆对美国的出口就少了1000亿，这1000亿就代表中国大陆很多人失业，这一点是一个我们必须面对的一个事实。那如果川普把它拉到30%的时候，会不会变成出口又从5000亿少到4000亿？也许美国还是买，还是买，但是你又再少1000亿的时候，对中国大陆的震撼是什么东西？那我同意刚才亮哥讲说，这个中国大陆可能有一堆财政的消费的整个在准备当中，但是你不可能每一年都来这一套啊。对了，这是一个事实。对了，第一次挡住，可是不是每一年，所以整个经济结构如何去调整的时候，现在中国大陆应该很忙才对啊。它重新创造不同产业的就业机会其实很重要，所以它的房地产恢复很重要，因为房地产能够吸纳的劳工数是比所有的行业都要来得高的，而且它有个失业真的很麻烦，对，很麻烦，对，它有个财富效果，因为在2020年3月它推出3条红线，人家勒紧房地产的时候，把我吓了一跳，我说这个是硬着陆的，怎么可以硬着陆呢？然后结果因为风控的关系，所以显现不出来，一直拖到了2022年一出来的时候就没办法收拾了。因为你知道吗？当你一个人的财产全部都在房地产或在股市的时候，它一缩水的时候，所有的消费投资会全部卡住，这是目前为什么这个大陆上很多的投资活动整个停住很重要的原因。好。呀呼